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可爱牛牛的小窝，我是万万，又见面喽。今天这篇美妆日记呢，终于啊要跟大家分享的是 Dosive Color 跟这一个Desi and Kitty 合作的这一个眼影盘啊。那这一个呢是 Desi and Kitty 是两个非常有名的非常大的这一个美妆博主，而且他们的化妆技巧都非常非常的厉害，这是他们第二次跟这一个品牌合作了。那这一个是在 Ulta 有卖的，当然它的官网上有卖。那这一盘我想说一下，它的原价呢是税后应该是50多美金这样子的，但是我是在 Ulta 有五折的时候，就是去年感恩节过后的那段时间， Ulta 不一直有一些 Ulta 和丝芙兰一直都有一些五折的产品嘛，这个就是其中之一。所以这一盘呢我是20多美金买的，买的非常非常的开心。但是我要说一句话的就是，50多美金我可能会跟这一盘擦肩而过，大家明白我的意思吗？就是说如果这一盘它还是50多美金没有折扣的话，我可能就不会买这一个眼影盘，因为我觉得它的眼影跟它的价位相比的话稍微稍微有点偏贵这样子的，这是我个人的观点，个人的观点。OK， 那打开之后呢，上面有一个小镜子，它这个包装是有一点，大家听一下，是有点纹路那样子的，不是平面光滑的平面这样子的啊。然后里边有个镜子，十个颜色眼影在这里边。OK， 今天外面阴天，所以我开了一个灯啊，大家我不知道可不可以看清楚。OK， 在这里啊，然后呢，这样拿好了，这里边的。这个颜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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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五个雾面的，然后这个是 metallic 的，大家看到，非常典型的金属感，然后这个呢也是非常典型的金属感，哎，没看到，哎，然后呢我会插一个试色图片进来，然后在自然光线下的试色图片啊，然后这是这两个颜色，哎。非常非常非常漂亮的质感，它的粉质非常的 creamy， 超级超级的柔绵，很好上色，很好晕染，而且在我的眼睛上啊，在我的眼睛上它没有掉粉的现象，这点让我非常非常的惊艳啊。然后接下来呢就是这个颜色，大家看到这个颜色呢，大家可以看它给你反出来一种水润的光泽感，大家可以看到吗？水润光泽感，然后它里边的那一个 shimmer 呢稍微大一些，就是有空间，这种就是当这个眼影的 topper。 一会儿呢这个颜色还有这个颜色我都会就是用在我今天的眼睛上面，给大家做一个 demo 在这一个视频的最后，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啊，然后想在动作上看一下的效果的话，可以在后边看一下这样子的。最出彩的这一盘，最出彩的就是外边这两个颜色，大家看到这个颜色，这个金属，这个金属色呢就是有一点紫色蓝色这种的，然后这是一个绿色的，大家可以看到，哎，然后看到这个非常明显的，你可以看到，可以看到这个光感非常明显的，然后这是一个绿色，黑绿色这种感觉的一个颜色，涂到眼睛上之后黑色的效果呢并不是非常明显啊。这个颜色你可以看到，这一盘里边啊没有什么眉骨提亮色，也没有什么眼尾的这一个加深的颜色，像这个颜色非常非常的浅啊，完全不够用，真的完全不够用。然后这个 shimmer 的颜色呢，说实话除非你把它 foil 的非常非常的金属感，就刷子喷得很湿然后再上去，否则的话它的那种我该怎么说呢，就是我感觉内眼角的提亮跟眉骨的提亮，像这种比较松散的这种粉质呢，提亮的时候就感觉很散光那种感觉，就是不是很集中，大家看到这样子的，不是非常的自然，就感觉那个地方很闪这种的，所以我觉得妆效不是非常的自然。那50多美金的一盘呢，外边这两个颜色真的很漂亮，但是其他的颜色没有什么太特殊的质感和太特殊的颜色啊，50多美金对于我来说稍微偏贵了一些。那像这边这两个颜色呢，如果你手里边有 Pat McGrath 或者是有Too Faced 的 Golden Chocolate 的话，这两个颜色在里边都有，所以相比较而言的话，我可能更推荐大家可以去买 Too Faced 的 Chocolate。 如果你喜欢这种金属感的这个眼影的话， Too Faced 的 Golden Chocolate Golden Bar 那个真的是超级超级漂亮，我推荐过很多次了啊。然后看到它，就是因为它外边这两个颜色非常出彩嘛，所以当你用这个颜色在的时候，你不可能说这个颜色在这儿然后一整个全是金属，你需要去给它加一点怎么说呢，深邃的感觉在眼尾这个位置，让这个地方更 pop 出来一下，对吧？所以蛮可惜的没有一个深色在这里边。
我这么说好了，如果是我自己的话，我不是在 Ulta 有折扣的时候，我绝对不会买这一盘啊，它并没有太吸引我的地方。但是如果有的朋友，怎么说，你非常非常喜欢这一盘的话，就是你很喜欢它的配色，它的这一个颜色的话，我觉得它的质量是非常非常在线的，没有任何的问题。所以看大家自己的选择了，这样子的一盘好的眼影很贵，就看你自己怎么看待这一个眼影了。 OK， 那接下来呢，我会给大家做一个 demo， 画的是我今天眼睛上的这一个妆容，马上来。 OK， 我先用这里边的这一个颜色，上面这个肉粉色，我找一个稍微大一点的刷子。我用这一个ESM 的 G，ESM 的 G29， 加上这个颜色，扫在我整个眼睑上边。大家可以看到，它并没有太多的粉浮上来啊，这个浅色的，深色呢稍微的能够就是怎么说呢，浮一下粉，浅色的其实还好。那这个浅色呢，在我的眼皮上，大家可以看到，就是颜色其实蛮深的。不能当一个眉骨的颜色去用它，但是我想把它打到我整个眼睑上面，打一个底。然后接下来我用这一个 Sigma E39， 然后我沾上这一个颜色，看到有一点冷色调的这一个颜色啊，然后打到我 crease 的位置，这个呢就稍微有点浮粉的感觉，看到。加深一下我 crease 阴影的这个地方，这个颜色在我的眼睛上呢有点是偏冷色调，大家可以看到是这种的，不是我们所说的那一个非常的暖色调的那种感觉。然后接下来还是这个刷子，然后我们沾上这一个颜色加深一下。大家看到我并没有弹刷子啊，因为我想让它上色度比较饱满一些。然后接下来重点来了，就是这一个颜色啊。这个颜色呢，你可以用glitter glue， 就是那一个粘胶那样的产品，你也可以把刷子喷湿，但是多多少少呢都会掉一些粉下来。所以今天呢，我就直接用手，然后我沾上这个颜色，非常非常的漂亮啊。然后我把它压在我的这一个整个的眼睑上边，因为我感觉用手掉渣渣是最少的。这个颜色真的是超级漂亮。哎，能看到，超级超级漂亮。哎，直接用手，我沾上这一个颜色，大家看到这个颜色，这个颜色呢，就是有一点点 shimmer topper 那种感觉，你可以看到它的，就是这种。里边的小亮片不是非常容易要集中，然后我把它压在这一个我刚才上色这一个想要提亮的地方，你可以看到它的怎么说呢，比较松散一些，所以上的不是非常非常的怎么说呢，金属感，就是一层夸一个光面上去，它不是，它比较零零星星那种亮晶晶的一个 topper， 非常非常有质感，让你的妆容看上去。也是 ESM 的 G27， 稍微有一点点三角形的那个在头这个位置，然后我稍微的沾上这个颜色啊，然后我把这个颜色就是打在我刚才那一个 crease 跟这一个蓝紫色的这一个衔接的这个地方。哎，然后很可惜啊，就是这里边的这个最深的这个颜色，大家看到这一个深棕色，这个颜色
不够深，就是对于我今天的眼妆来说，所以这一盘的缺点就在这儿。然后这一个呢，里面的那一个 shimmer 呢，打在眼尾的位置呢，又不是非常非常的怎么说呢，合适。所以呢，我会用 Kat Von D 这一个里边的这一个，等等，这一个黑色在这里边 ，Morphe 的这一个 M507 这个刷子，然后我沾上这一个黑色，压在我眼尾的位置。其实刚才那盘里边即使有一个深的巧克力棕色其实也是完全 OK 的，但是不够深。一个Instapop 这个刷子，然后我沾上这里边最深的这一个深棕色在这里边，然后画在我下眼线的位置。内眼角的地方我直接用我这一个 Anastasia Beverly Hills 的这一个 Glow Kit，好，我找一个小的扁头的刷子，然后我沾上这里边的这一个 summer 这个颜色，大家看到，提亮一下我内眼角的位置。OK， 妆感一下子起来了。眉骨的位置。好了，大家，我整个妆容呢就全部完成了，大家可以看到。哎，我自己呢是非常非常喜欢这一盘，加今天来呢，我已经用了第四次了吧，这样子的，我自己是非常非常喜欢啊这一盘眼影，很可惜的就是我不能说它是一个非常完整的眼影盘啊，但是跟刚才的那一个上妆的时候大家可以看出来，就是没有一个眉骨的提亮色，也没有一个足够深的颜色，基本就是处于中间这样的颜色，尤其是它旁边有这两个比较烟熏的这种金属感的这样子的这一个颜色在里边，质感在里边，很可惜没有一个非常深的颜色在里边，所以稍微稍微一个小小的缺陷了。但是这一盘这一个十个眼影的质量是非常非常的在线，我没有什么可以怎么说呢，否定的或者是说它不好这样子的。那今天的这一个 Dolce & Color 的这一个眼影盘就跟大家 review 到这里了，希望通过我今天的分享呢能够帮助大家去选择这一盘眼影，如果大家觉得得到信息的话不妨多多点赞一下，新来的朋友呢不要忘记订阅我的美妆频道，我每个周一周三周五三篇美妆日记 po 上，我们就下篇美妆日记再见咯，拜。